真的很气愤，却又很无奈。一只可怜的橘猫被丢到了高速上，然而在这片区域，这却是很常见的现象。没有兽医，没有宠物医院，如果有人不想养了，直接从车上抛弃，任其自生自灭。可怜的小奶猫在这里被太阳暴晒，忍受着严重的脱水，本能让它艰难地向前爬行。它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瘫软地躺在原地。或许是因为没有食物和水，或者是因为被丢下时摔伤了身子，小猫奄奄一息。一旦它越过了实线，面临的很有可能就是被直接压死。这是当地仅有的一位宠物救助者。听到消息后，立马赶了过去，抚摸着小家伙的脑袋，满满的怜爱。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下如此重手？后来当地人表示，经常有人开车扔狗扔猫的，有的当场死去了，而这只小奶猫却幸运地活了下来。这个脆弱的生命，或许如果晚来几分钟，就会被车流碾压成碎片了。小伙表示自己也很无奈，这里的人们很忙碌，他们无法照顾这么多小猫，所以扔掉小动物的事情屡有发生。他能做的只有呼吁大家，如果不爱请别伤害。为了救下这只小可怜的生命，于是将它放到了救助箱里，小心翼翼的，生怕伤害到小猫。当然也有人质疑这是在摆拍，然而小伙却说没有必要解释什么，只是在尽自己所能来拯救更多像这样可怜的小生灵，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少点再少点。于是马不停蹄地赶回到家里，这里以后就是你的港湾。这只狗狗也是当年在公路上捡到的，看到同病相怜的小猫，很愉快地迎接这个新成员，以后咱们就是朋友了。小奶猫没有过错，不应该出生就遭到这样的对待。经过小哥的检查，小家伙幸好没有伤到骨骼，这是不幸中的万幸。于是小哥先给它喂食水分，解决脱水问题。这对于小奶猫来说真的是生命的源泉。小家伙休息了一会儿后，精神状态有所好转。主人给它准备了食物，看看小家伙大口大口吃着美食，这可能是他这么多天以来第一次吃饭，看着真的令人太心疼了。小哥照顾小奶猫就像照顾自家孩子一样，真的太体贴了。它也终于恢复了活力。这是一只弱小的群体，它应该有生存的权利，而不是被肆意的丢弃在马路上，让车流来主宰他们的命运。相信这只小奶猫在小伙的陪伴和照顾下，会幸福快乐的成长。